你的小故事，我的大新闻，欢迎收看 Pebble 公民新闻报。扩大限速政策上路，希望能够改变民众的消费习惯，也希望民众能够进行垃圾的分类回收。但是您知道吗？有些纸类的垃圾并不在回收的范围内，却常常被搞混。纸餐盒在生活中随处可得，但其实纸容器内有一层塑胶薄膜，未经特殊处理是不能作为纸类直接焚烧的。不过大多数民众往往分不清楚纸类和纸容器的差别，时常错误分类，造成清洁人员的困扰。没有分类，什么都放在一起。纸餐盒因为上面它会有塑胶的涂层，不建议它跟那个纸类混合去做回收。除了纸容器常被搞混，当初为了环保而推的电子发票也常被误认是纸类，但其实它只能作为一般垃圾焚烧，并不能回收再利用。把它作为再生纸的话，它会产生那个斑点，尽可能鼓励大家用那个手机条码。政府除了提倡纸容器应另作分类，也鼓励民众多加利用电子发票载具，但目前看来只有少数地方设有纸容器回收桶，电子发票载具的使用率也并不普及。若真要实际减少垃圾量，民众还是尽量自备餐盒并善加利用载具，才是解决问题的根本之道。高雄有一个专门把回收的旧物重新设计再转化为家具和用品的商店，它的名字就叫做废物救星。创办人希望废弃物能够透过创意再利用，重新创造价值。废物救星专门把废弃木材等大型垃圾改造成客制化家具，主要就是把一些大宗的废弃物，可能我们很常见到的一些塑胶篮，或者是角钢，或者是废弃的站板，去把它重新做组合，把它拼凑成可以用的家具。其实不是因为这些东西坏掉，我要把它捡回来修，是因为我觉得他们本来状况就都很好，那就是还可以继续用，为什么可以用？基本上你只要东西没有去使用它，它就没有价值。看到很多被丢掉的东西，我觉得很可惜，它有它的这个历史价值，但是一般人他们只是看到它的使用价值，这个东西被用完就丢掉，就像卫生纸一样。看得到物品价值的杨大广，日前接受台北艺廊八楼艺术空间委托，把闲置的油画布变成椅垫。因为是大家民众画的，他可能本身具备的技术水准并没有那么高，这样丢掉很可惜，因为它毕竟是一个大家共同留下的东西，它可以拿来做椅垫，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延续它的生命的价值，用另外一种方式延续物品价值。废物救星是实践循环经济的最佳典范。然而为了做出符合市场需求的商品，杨大广经常在构思作品上花了许多时间。我通常花最多是想，你就会很苦恼，我到底要选择这样的组接方式，舍弃一点点美，还是我要选择这样的美，可是舍弃一点平衡感。想要影响更多人的杨大广，日前才结束和台东工东高工的合作，靠着当地提供的设备、废砧板的材料，废物救星与木工课的学生还有老师一起打造出市集展示桌。未来杨大广跟期许能透过这种公益合作案，进一步贯彻传递资源再生精神。